我是来自黑暗角大学孔子学院的阿里，我要表演的中华才艺是绕口令串烧，下面开始我的表演。数九谈天冷放松，这个年年纯打六九头，正月十五是龙灯会，有一对狮子滚绣球，三月三王母娘娘蟠桃会，大闹天宫的齐天大圣就把那个蟠桃偷，五月初五是端阳日，白蛇许仙补道童，七月七传说名叫天河配，牛郎织女泪双流，八月十五云遮月，月里的嫦娥犯忧愁，咱们要说愁净说愁，您听我唱这段绕口令十八愁。说虎也愁，狼也愁，象也愁，鹿也愁，骡子也愁，马也愁，羊也愁，牛也愁，狗也愁，猪也愁，鸭子也愁，鹅也愁，蛤蟆愁，螃蟹愁，蛤蜊也愁，乌龟愁，鱼愁，虾愁，各有分忧。虎愁不敢把那个高山下，狼愁野心不敢少发愁，象愁脸憨皮又厚，鹿也愁脑袋七叉八叉长犄角，马愁背暗行千里，骡子愁一世休，羊愁从小把胡子养，牛愁愁的犯牛种，狗愁改不了的鸡鸡屎，猪愁离不开的臭水沟，鸭子愁变了那个嘴，鹅也愁脑袋抽了个崩了头，蛤蟆愁长了一身乱抛界，螃蟹愁他进很冷，蛤蜊也愁闭关自守，乌龟愁的不敢出头，鱼愁离水不能走，虾米愁官腔乱扎没准头。唱一段绕口令，山前有四十四个小狮子，山后边有四十四棵子四十子树，山前四十四个小狮子，吃了山后边四十四棵子四十子树的色狮子，山前四十四个小狮子，让山后边四十四棵子四十子树的四狮子给射死了。山前住一个催粗腿，山后边住一个催腿粗，两人上前来比腿，也不知催粗腿比催腿粗的腿粗，还是催腿粗比催粗腿的粗腿。咱们唱一段绕口令，名字叫十道黑。一道黑，两道黑，三四五六七道黑，八道九道十道黑。我买了一个烟袋乌木杆，我先教教大家两头那么一道黑。二叔的苗眉来演戏，教教大家镜子那么两道黑。粉皮匠写砖字，横桥竖桥三道黑。象牙桌子乌木腿，把它放在那个车上那么四道黑。我买了一只母鸡不下蛋，把它搁在那个龙鳞五道黑。顶好的骡子不吃草，把它牵在那个街上六道黑。买了一坨小鱼不倒墨，把它背上的暗字七道黑。二姑娘能挖去个赞，丢了她的镰刀八道黑。夜看的小孩得了病，团几个艾灸九道黑。卖瓜子的打瞌睡，哗啦啦的散了那么一大堆。他的扫帚握紧不做手，那么一个一个十道黑。我的才艺不凡，长势顽强，谢谢各位老师的观看。